这里是地球上最像外星的地方——黑毒山。这里没有植被，没有信号，指南针进入也瞬间紊乱。当你踏入这片土地，时间仿佛静止，一切喧嚣与烦恼都被隔绝在外。黑毒山这片位于青海海西州芒崖市的神秘之地，是大自然用千万年的时光雕琢而成的杰作。富含甜镁等矿物质的岩石，在岁月的磨砺下，逐渐呈现出深沉的黑色。绵绵的黑色山包被砂石覆盖，形成了独特的假淡地貌，与月球的表面极为相似，因此被人们赞誉为神间月球。一道道风蚀的沟壑纵横交错，仿佛是岁月镌刻的痕迹，每一束皱褶都诉说着沧桑变迁。有人说这里是星际穿越的取景地，但黑毒山的故事要比科幻更加真实。它曾是石油工人奋战过的冷湖油田。上世纪50年代，第一批石油工人就在这个地方安营扎寨。现在的黑毒山对面还躺着冷湖石油的基地废墟与断壁残垣。如果您也喜欢享受孤独，不妨背上行囊来到这里，与黑毒山来一次穿越时空的对话。关注方导，下站带你走进阿克塞石油小镇。